请你坐低，何俊仁议员。我只是想讲句说话，纠正一下梁国雄议员所讲的“置诸死地而后生”呢，这个嘢不是出自庄子，是孙子吓。全句是“置诸死地而后生”。吓，讲我。梁国雄议员，而家不是你发言的时间。系啦，咁佢知道纠正咗得啦，即系呢啲嘢唔好乱咁讲吓。阿梁国雄议员，如果你想俾理由我赶你咧，你不如等下一次开会嘅时候先至做。而家剩翻几分钟咧，冇乜意义啊。全委会现在回复为立法会，咁我现在宣布休会。本会2014年5月14日星期三上昼一时正续会。